位婚姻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丁桂珠，欢迎收看今日五月七日礼拜二的婚姻新闻。每一年四五月是收火金菇上好的季节，尤其高溪乡近期复育火金菇真成功，真侪报道暗时拢有火金菇来出现。今年度婚姻县政府就配合火金菇季，首度推办一系列活动，甲在地业者以及旅行社合作推出社区自由行，不但会当享用社区风味餐点，也有一连串 DIY 活动，等待有兴趣的民众前来体验甲感受。一，请启动，荧光一线，云林响遍。比例灯光效果将暗时才有法度欣赏到的火金菇的水呈现出来。即摆婚姻馆政府配合着四五月份火金菇的季节，首度举办一系列的活动，现在地业者做配合，不但寻赏火金菇变加丰富个趣味。年轻人，我们看到这个萤火虫就觉得很浪漫，所以事实上这次里面都要有看到咱各社区的代表哦，由理事长也是船长者，咱提出来吼，各社区内面吼，咱的这赏萤的景点啊，结合着咱的这产业的这文化，甲相关的美食啊，甲其他的特色，包括咱有这个你像华山，咱有上出来这吼手作陶啊吼，啊咱的这个啊桂林的部分，咱有这吼即卖萤火吼，还有在求生的时候不用任何炊具。就可以我们来烤蛇面哈。基础婚姻馆政府也整理出高溪乡内的步道当中上赞的赏火金菇地点，在地方长期以来的呼吁之下，加上这几天开始有雨水，火金菇的数量会当讲是真高，想要观赏的民众千万唔通错过咯。惠宜舞台，也就是我们的青山坪。最后呢，由石壁社区来公布有三个赏萤秘境，对不对？第一个，李淑欣哈，萤火虫哈。咱伫青山坪，亲像咱的烟火遐尼啊济。即摆过来就是讲，伫咱大背山迄边嘛真水。啊，过来就是讲，咱石壁这边的火金菇嘛真正济。啊，要青山坪，还是草岭啊，尽量去啊过一暝啊，吼。啊，伫华山行行这对啊去，啊过暝，哦，遐个风景拢足好。婚姻馆长张立新进一步表示，目前各个乡内的交通、步道、旅游景点或者是美食，拢真丰富和完整。若是想要来赏火金菇的民众，会当规划来高溪住一暝，透早爬山赏风景，暗时赏火金菇。那我们社区发展协会哈，为各位呢做一个生态的导览，让大家更加的认识萤火虫哈啊，它的这个生长的过程，然后那甚至呢我们也让。所有的乡亲来到这里，无论是你要自由行，或是透过我们旅行社的一个介绍哈，那可以在这里哈尽情的消费，然后。馆长即摆要和旅行社配合，只要是透过旅行社报名成功的民众，更是会当得到在地合作商家120元的消费券。如果有其他问题的民众，也当上脸书来查询，记者林康华参报道。